台湾的绿媒里面的那些所谓的绿嘴，那相对而来说还是比较好的。可是也就是因为他们对赵少康有些期待呀、他们对赵少康过去的言行表现，他们是有一些高度期望的。所以当我们看到赵少康以及他的来宾们面对这一场疫情的过程里面做这样的一种发言，他们心中的失落、心中的不满，那就更加的强烈了。赵少康本人觉得冤枉啊，他觉得说你们连我的节目比较中立都批评，那你去看看那些绿媒的节目，那根本不堪入耳啊，不堪入目啊。所以赵少康觉得他是冤枉的，他心里也充满了不平啊，充满了愤怒啊。可是话又说回来了，为什么大陆的民众、大陆的媒体对赵少康的节目以及对绿媒的节目、绿水的发言会有截然不同的标准呢？道理很简单嘛，因为这些所谓的绿媒、绿水已经被大陆的媒体、大陆的民众认定你就是个坏蛋，你就是个搞台独、污蔑大陆的坏蛋。所以这些人能够在大陆讨到一点利益吗？得到一点便宜吗？答案是否定的。可是赵少康节目不是它是蓝营节目里面被视为蓝媒的一个指标性的节目。你想看，他邀请了来宾，有人因为上了这个节目，成为了韩国瑜阵营的发言人，像叶元之；有人因为上了这个节目，成为国民党的不分区立委，像郑丽文；有人上了这个节目，而使得国民党继续提名他，继续连任立法委员；有人上了这个节目，因此得到了香港、得到了大陆媒体的青睐，以致可以在香港跟大陆媒体主持节目，领到了许多丰厚的通告费，像是尹乃菁。而赵少康本人更因为主持这个节目，使得他成为两岸的名人，在台湾，他成为蓝营的指标人物啊，在蓝营讲话掷地有声啊，甚至在韩国瑜在凯道办最后的造势大会的时候，要请赵康上台啊，而赵康何德何能？为什么郭台铭抢他，韩国瑜也抢他？他真的这么热门吗？当然不是。只是因为他主持了这一个 TVBS 的少康战情室嘛，所以身价水涨船高嘛。再者，因为赵少康主持这个节目，所以到大陆去参访啦、演讲啦，或者活动啦，他能够得到丰厚的利润嘛。所以在大陆的民众为什么对赵少康的标准比较严格？答案很简单嘛，因为你用这个节目得到的绿媒所不可能得到的那些丰厚的利益嘛，所以当然要对赵少康施以比较严苛的标准嘛。所以当看到赵少康在1月11号大选以后，蔡英文狂胜连任以后，赵少康讲话的口径开始改变，发现说在面对所谓的新型冠状病毒肆虐的过程里面，赵少康对大陆的疫情有所奚落，幸灾乐祸，落井下石的时候，那大陆民众的愤怒当然可想而知。那赵少康是个什么样的人呢？我要帮大家对赵少康扒一下底了。赵少康在上世纪的90年代，他那时候被叫做政治金童，他当时是国民党在立法院里面可以说是最红牌的立法委员了。他的对手就是民进党的陈水扁，而赵少康领头有了一个叫新国民党连线。新国民党连线的成员可都是一时之选啊，赵少康啊、郁慕明啊、李庆华啦、洪秀柱啦、沈智慧啦，甚至还有个外围分子叫韩国瑜，都叫做新国民党连线。后来新国民党连线的部分的成员说，我们干脆琵琶别抱抱，离开国民党吧，就成立了新党。所以赵少康是新党的创党的大佬，而赵少康在1994年，他代表新党出来竞争、出来选台北市长的时候，他一点打败了民进党的陈水扁呢。最后，赵少康缺乏临门一脚，输给了陈水扁，陈水扁成了台北市长，后来一路扶摇直上成为台湾领导人。但是赵少康输了归输了，他当时所造成的赵少康旋风可是不得了的。而这个时候开始发生争议了，为什么？
因为赵少康虽然输了，可是领到一大堆的这些所谓的政党选票的补助金呢、这些钱到底该归新党，还是归赵少康本人，是有争议的。但是赵少康把这笔钱把它挪为己用了，然后占了当时新党之音的频道，于是就创立了他的飞碟电台。有了飞碟电台之后，他开始有了立足点了。他逐渐从政治金童、政治人物转成所谓的媒体人、媒体大佬。而因为这样的关系，他跟黎智英，大家听清楚哦，黎智英哦，还有马英九旗下的金溥聪，跟马英九本人，他都建立了非常好的情谊。也正因为如此，所以马英九、金溥聪对赵少康是非常非常好的。而黎智英在外围对赵少康也是推崇备至的。在这种有利的环境之下，当时国民党刚出清党产的时候，也就是所谓的三中案，马英九就用非常非常低的价格把国民党的党产中广，把它等于贩卖贩售的，就给了赵少康了。这就是现在所谓的三中案里面的一部分，很重要的一部分。这一部分如果司法被定罪的话，马英九逃不掉，赵少康也逃不掉。而赵少康得到了国民党党产的中广以后，中广加飞碟，那更是不得了了。而当时刚刚好跟我合作多年，揭发陈水扁弊案的李涛离开了 TVBS， 赵少康就顶了李涛的圈，于是就有了少康战情室，有了飞碟，有了中广，然后又有了 TVBS 主持少康战情室，那赵少康俨然就成了蓝军教父啊，显然成了蓝军教主啊。我把赵少康的背景做了说明以后，那很多人就问我了，那赵少康是蓝还是绿呢？我告诉大家，赵少康当然不是绿，可是赵少康是个投机的人。赵少康应该是蓝的，他也知道他的底就是蓝的，而且赵少康是个外省人，在台湾外省人要成为绿的，那不是那么容易的，要缴很多投名状的。但是赵少康看到了这一次蔡英文狂胜连任之后，赵少康知道他必须要做一些调整啊，所以赵少康在大选之后，赵少康确实做了调整。这个调整，我们明眼人一看就知道是向蔡英文示好，向蔡英文来靠拢。为什么？因为赵少康有个致命的把柄被蔡英文捏在手里头，因为蔡英文正在叫他旗下的司法单位在查国民党贱卖党产的三中案，里面有没有涉及到利益输送，有没有五轨搬运，而其中的主角大家知道吗？就是马英九啦。而在三中案里面，中视啦、中影啦、中广啦，那中广卖的对象、利益输送的对象、五轨搬运的对象是谁呢？那不就是买主赵少康吗？所以这个案子被捏在蔡英文的手里头，你认为蔡英文面对赵少康的时候，他若要制服赵少康的话，只要把这司法的案子一动，赵少康就难逃法网。赵少康也知道嘛，他这时候致命的把柄被捏在蔡英文手里头，他怎么能不屈服呢？可是这个还不是重点，最大的重点，赵少康跟黎智英跟金溥聪是一样的，他们都是所谓的绝绝对对的亲美，他们背后的老板那就是美国人了。大家看看美国的《华尔街日报》为什么3个记者被大陆驱逐出境？为什么？为什么引起美国的国务卿庞佩奥跟大陆外交部的发言人耿爽之间的针锋相对？就是因为《华尔街日报》刊了一篇文章嘛，说中国是一个真真正正的亚洲病夫，然后认为这一次叫做武汉病毒，这还不是辱华吗？这还不是侮辱中国人吗？所以中国人当然怒了，当然要把这3个记者赶出境嘛。这个不涉及言论自由，这个涉及到了中国人的尊严，这就涉及到了中国的尊严，所以中国当然要反击啊，怎么可以不反击呢？而赵少康基本上与美国的立场是一样的，所以今天赵少康会有这么多让大家觉得匪夷所思的言行，我告诉大家正常，因为他背后的老板叫美国人嘛，因为美国在指挥着他嘛，他完全没有亲中，他就是个亲美分子，因为亲美，所以才会有种种让大陆民众觉得
它是在幸灾乐祸，在落井下石的若干不当的事情。今天谈到这个地方，我们下次谈。Troviamo componente. Dov'è?
OK，搞定。先看一下能不能塞得进去，看一下能不能塞得进去。好像能塞得进去。OK。啦啦啦。是。物质正确。正确。正极负极 OK， 搞定。然后把这个电池放回去。然后是充电，试一下看一下充电怎么样。充电 OK， 充电，滴滴 OK， 搞定，已经充电了。然后把这个充电筒好了，然后把这个放进去。
Titi. Titi. Ok.然后上面有个被插断了，问题不大。Ok, cadi. È già a posto, e già sta ricaricando. Adesso mettiamo a posto, chiudere tutto. Ok. Poi continua, prova un altro. Ok. Funziona bene. Fai prova. Ok, funziona. Togliere. Ok, posto. Facciamo allora. Lo facciamo provare qui. Vediamo a posto. Chiudiamo qua. Facciamo un pulisci la schiena, chiudiamo qui, vediamo vite 1, 1, 1, 1, 2, 3, 4, 5, 6, 7, 8, 9, 10. Ok. 2, 1, 2, 3, 4, 5, 6. Ok. 4. 1, 2, 3, 4, 5, 6, 7. Ok, allora. Ok, vediamo questo. Vediamo qui. Ok. Posto. Qui da Printon, 然后 Printon e Lidri 310 non ricarica, riparato. Posto. Cici.